是有一次我去楼顶晒衣服，然后就发现，因为原因是因为你17楼还有一个减压阀，那个减压阀应该是坏掉了、老旧了，所以它变成水通很紧，那个变很小的间隙。那你下面在用水的时候，水它上面通过很小的间隙，所以产生高频的震动，变成声音。因为你对，它压力，就好像那个跟我们大陆，你那个你把那个窗户有开一小段的时候，会有声音，但是你如果窗户开很大，不会有声音。对，一种方式是，先看看它的压力。哇，就很小，这边被打到很小，那就是因为变得很急剧。二次测很小，一次测是4公斤，二次测几乎0了，几乎0。对啊，就是因为几乎0的时候，它那个阻力很大，它。比方说你拿你的脚200，对不对？那你可能你拿回来不是200万，你拿回来可能只有100，这个是个人实战。因为他跟你说我一直打，我这做的。浴洗澡的好了，比较大。东西拨开，门，压力有下降一些，但是比较和缓，因为有压力头，好，快速关闭，快速关闭，好，再一次哈。好，快速关闭。OK， 好，来，好，快速关闭。好，再开，再关。好 ，OK。
家好像